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前立委李承峰，主持人好，大家好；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来关注一下以伊冲突的第5天。那现在目前，川普说要求伊朗必须要无条件投降啊。那他还说，我们是知道你们最高领袖是在哪里的，在凌晨的12点22分，他语带威胁的 po 文，他就讲说，伊朗啊要赶紧无条件的来投降，不然美国的耐心正在逐渐耗光当中哦。那他还在这个贴文中提到了，我们知道那位所谓最高领袖躲在哪里，他是很容易锁定的，就是说哈米尼啊。哪里是安全的，我们不会干掉它，至少现在不会哦。那以色列还警告伊朗说，最快明天会有惊喜哦，比真主党呼叫器爆炸是更可怕的事情。哇，这可以直接这样拿出来作为一个恐吓吗？那他说，对于伊朗的行动会有惊喜哦，强调以色列阻止伊朗发展军力的一个决心。那哈米尼呢，他也是回应啊，以波斯语来发文。那他说战斗开始了，所以看起来伊朗方面也没有打算要退任何一步哦。伊朗的这个媒体报道，消息人士透露，伊朗已经备妥了领导人遇刺情况之下管理敏感部门的计划，所以他们已经准备好作战啦。那伊朗甚至还警告以色列，未来几个小时之内会有新一波的猛攻，将会使用最先进的武器。可能会有大批的无人机来进行袭击哦。那我们也来看看这个相关的画面哦。这个伊朗袭击了摩萨德的总部哦，也被拍下来这样的相关的画面。摩萨德总部也是他们主要瞄准的目标啊。另外，伊朗还官宣了他们要发射法塔级音速飞弹，那要来破除以色列目前神话般的防空系统哦。所以，以伊大战现在看起来没有降温，还在持续升温当中。那目前这个川普到底是握有多少的讯息呢？他好像自己本身呢，跟他们的情报首长的说法又不太同调。情报首长呢讲到了，他今年3月份的时候才说伊朗没有在打造核武哦。川普还说，我才不管他怎么说呢，他坚称哦，伊朗已经快要有核武，所以凸显出来华府内部对于伊朗核计划的评估是出现了严重的分歧。那川普还考虑，有一系列的这个对于伊朗实施打击的计划。目前白宫尚未公开对这个消息做出回应哦。那伊朗的关键核设施其实是藏在地下90米的。因此，这个以色列的空军袭击恐怕也不见得能够这个动摇到他们这样子的核设施哦。那我们看看，它这个是在地下80到90公尺的设施，目前全世界只有美国能够动用这个 B2 轰炸机来投掷碉堡克星这种炸弹才能够精确打击哦。那这样子的碉堡克星就可以往地下打下去。以色列目前的轰炸能力是没有办法击中这些目标的。那另外 CNN 还有说，这个以色列的军方啊，还有专家他们评估，过去14个月之内，伊朗已经向以色列发射大概700枚中程的弹道飞弹，所以他们算了算，现在目前他们的库存量可能是落在300到1300枚之间，剩余的飞弹库存受到以色列猛烈空袭的影响，弹药消耗的压力可能会让伊朗更倾向通过谈判来结束冲突啊，这是 CNN 认为就是可能如果继续撑下去的话，伊朗会先投降，先想要来做一些和谈的动作。那还有呢，目前 G7 他们领导人的声明啊，重申对于中东和平和稳定的承诺。他们也说 G7 的这个声明哦，有拉偏架称啊。那以色列他说是有权自卫的，因此他们是比较站在以色列这边啊，重申对于以色列安全的支持，还说伊朗是地区不稳定跟恐怖的主要根源，是绝对不能够拥有核武器的。可是呢，目前以伊冲突啊，有21国，就包含了伊朗、约旦、巴基斯坦、土耳其、沙烏地阿拉伯等21个阿拉伯国家，还有伊斯兰国家的外交部长，他们联合发了声明哦，是谴责以色列袭击伊朗的。所以你看，一边是 G7， 一边是21国，所以这其实已经扩展出来，不光是以伊的冲突，而是这个西方这个欧美
集团以及这个其他中东这边的国家，好像已经是站在对立面，两个不同的一个立场正在对抗当中。那我们来看一下中国大陆又是怎么看的呢？我们来听听。中方对以色列袭击伊朗并导致军事冲突骤然升级深感担忧，谴责以色列侵犯伊朗的主权、安全和领土完整。对于这样的以伊冲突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也提到了，中国反对任何侵犯他国主权和领土的行为那对于中东紧张局势骤然加剧深感担忧，各方应该要推动尽快降温那降温的事情，现在中方提出呼吁，可是美方是打算参战所以看起来这个降温的状况并不是很乐观。大陆外交部说，现在要迅速组织撤离以伊这两国目前境内的所有的中国的公民，所以呢，现在中国大陆成了首批撤侨的这个国家，代表这个战争局势恐怕快要失控了嘛。我们首先来请教一下介老师。现在这场战争看起来双方打得好像势均力敌因为我所谓势均力敌，就是说，伊朗也有很强的反守能力，那对以色列不利的就是以色列地狭人稠。国土狭小，它没有什么纵深那么随便一打就打到它的这些重要的设施以及人口密集处。那现在伊朗事实上已经打了这个莫沙德总部、国防部，还有它的这个科学研究中心，还有海法的这个储油厂，所以呢，这些都是应该是高度敏感，然后应该是坚强防卫的这些地带都被这个伊朗的炸弹这个飞弹被击中这就表示事实上以色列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神话般的这个防空系统已经破功了。这个不是说你能够拦截多少，你只要有漏网之鱼，你这个拦截系统就有很大的瑕疵。而且现在看起来，以色列自己讲说它的拦截力是93，100颗就有7颗就是漏网之鱼，而且这7颗应该不是无人机吧，应该都是所谓的这个伊朗所宣称的法赫德这个超高音速。如果这一类飞弹你是拦不住的话，那你基本上你等于是天空大开，让人家来攻击。所以我觉得现在看起来的话，就是说，如果说伊朗手上还有飞弹的话，那么如果美国跟这个以色列拿不出更大的一种有效的一种瘫痪伊朗现在整个军事或者它的政治系统甚至社会的话，我想这未来的2-3天事实上我想以色列还会受到很严重的攻击不过这里面有一个这个讯息倒是以色列驻美大使提的，就礼拜4就是明天，他说会有大事发生。而且这个好像影射跟这个先前的，就是说这个呼叫器爆炸那个事件好像是类似的。所以这个如果说是类似的话，那如果说上一次那个呼叫器有3000人受波及，而且都是他们这个重要的这个当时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他们这个重要成员的话，那这一次如果发生在伊朗的话，那明天这个事件我倒觉得很可能是一个转捩点。那不晓得是这个以色列驻美大使在那边吓唬人呢，还是真的有歧视？反正他连时间都讲了嘛，那我们就看一看。那不过就是说现在的话，看起来的话，除非美军参战，要不然以色列他能够做的攻击，大概也就是这样了，对不对？他也表明了地下的东西他也没办法。那你说进行大屠杀的话，那事实上的话，这个国际上会有很多的意见的。那而且说实话，伊朗这个国家国土辽阔人口众多，那么有65万平方165左右平方公里的土地，对，那你说你只是控制了这个德黑兰的上空，那伊朗靠近跟这个跟巴基斯坦还有一个很长的边界，如果他把他的辎重都往这个东部移的话，你对这个国家也没有办法。那你能够也不是渡海而战
你能够把你的军力投射到1500公里以外的这个伊朗吗？看起来以色列也没有这个国力，所以现在关键看起来就是美国了。哎，那川普事实上的话，我认为他就是喜欢唬人啊。他昨天在他的这个脸书上面，在他的这个社群媒体，他写了2个字，就无条件投降。那无条件投降，人家不投降，你要怎么办呢？那你准备打吗？事实上，前天他的这个国防部长才说，美国的所有的这些在这个是邻近区域的这些军事动作都是防御性的，都是防御性的。那我想，川普他跟这个任何的事件，他的这个处理过程都是先施予最强烈的这种口头上的施压，可是他的行动上通常跟他的讲法都有很大的落差。思想上的巨人，思想上行动上的侏儒，对，他的行动上侏儒，所以呢，就变成就是说，即使美国参战的话，可能也不可能是让美国陷到这场战争里面啊。那即使美国参战，伊朗会不会屈服？这么一个大的国家会不会屈服？我觉得也是一个问号。好，来请教舰长。其实我们看到这一次的这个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交战这不可能有地面战，因为中间隔了一个叙利亚所以不可能。那至于说真正的起头，也就是现在所提到的伊朗，也就是20年以来首次不接受相关的联合国原子能总署的约制，然后要开启第3个浓缩铀的浓缩厂，那这个才是美国最为担心的那也就是刚刚大使有特别讲到的有关于无条件投降，这就是在川普的Truth Social里面出现的那当然了，那川普另外还有一种说法就是至少我们目前不会把你们的领导人，虽然我们知道他在哪里，但是目前不会把他干掉。然后他直接讲的就是干掉那个 take him out。那他最后还避免大家看不懂直接写 kill。然后他说至少呢现在不会，意思就是他保留了他的一个主动权但是呢，这个如果按照那个不专业的翻译的话，这应该是伊朗的国家电视台他做的一个片段这个片段呢，这上面是伊朗的国旗，这下面这一个弹头显示的这是什么？这个是大规模杀伤武器那也就是核武器那可是我们常常讲到，如果你自己说，而且或者是美国说你有，你要特别小心。为什么？因为美国会想尽办法来整你。像之前美国就是说伊拉克有，但是搞到最后伊拉克没有，那结果伊拉克海山整个被推翻，而且自己还被送上绞刑台那实际上来讲我们现在来看这个伊朗，他有没有投射的能力呢？他有投射的能力，但是他到底有没有核武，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核武最主要的除了核弹本身之外，另外也就是它的一个是不是有相关的飞弹的部分。我们刚刚讲到法塔赫，或者是有的翻译叫做法塔，因为它的后面的 H 有没有发音那这是我们看到它的一个飞弹的本体这个本体就是确定从这个外形就可以确定它就是一个高超音速飞弹。为什么呢？因为其实从它的这个弹头端我们就可以看到，第一个它其实是双锥体，双锥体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让它后面的可控制翼能够发挥它的目的，那个转向的目的。也就是说，它其实在终端它可以改变攻击位置的。这个也就是我们现在一直看到以色列好像没有办法完全拦截的主要原因。其实在上一次伊朗在进行那个相关的武器的一个展示的时候，还有另外一种这个就是乘波体的飞弹，那这个问题更为严重。那我们现在讲到现在美国到底要不要参战美国真正参战的是我们现在看到
前几天我们看到这超过30架的美国的加油机起飞啊，起飞往欧洲，然后现在最新的是从欧洲开始往这一个南欧运动。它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其实这一章里面没有显示，但是它每一个加油机后面都带了4架战机，那各型战机都有 F-16、F-15，然后还包含了 F-35，通通都有。它的目的是什么？也就是它要去丢这个巨型的炸弹，这个炸弹呢，只要一丢下去，也就是完全的破坏这一个伊朗它的一个地下的核设施。好，来问盛峰哥。这个我们再度要看到什么叫强权，就是公理。在国际法上，要讲所谓的无条件投降，第一次出现是第2次世界大战的波茨坦宣言。因为基本上国与国之间的战争不会用无条件投降，无条件是国内对抗叛军呢，因为叛军不是你死就是我活啊，所以才会有无条件投降。所以这个时候，美国用出无条件投降，是极端的羞辱啊，整个的国际体制啊。第二个，依照联合国的规定，战争啊什么时候才是被视为是合理可发动的？一个就是安理会通过的。一个是认为是自卫的战争，那我请问，这一次所谓的自卫战争只有一个理由，这个理由说因为对方有核弹，而且还不可证实的。那这个假如自卫战争理由，然后又加上今天讲了一句无条件投降，只有一个道理，这个道理就是不是美国霸权主义，是不是犹太的霸权主义啊？可以横扫全球。你只要看看上次的加沙走廊所遭受到的那一种惨无人道的攻击的时候，美国的大学是被压制的，学术自由是被压制的，然后整个美国社会敢讲话吗？乖得跟猫一样啊，一样的道理。现在所展现出来的这个呢，两边的战争的报告啊，我从来都用怀疑的眼光跟过滤滤镜的眼光在看，因为全世界舆论的话语权掌握在谁的手上？掌握在犹太人的手上啊，所以看到每天，哇靠，都是犹太厉害啊，杀啊，然后呢，好像伊朗一副啊，就准备要挂掉的样子。伊朗的攻击都是不行，只有犹太的攻击才是大。最后呢，我想用一个简单的比喻给各位听，现在就看伊朗有没有本事坚持下去。你不觉得这场战争跟中日战争有一点相同吗？一个小的日本跟一个体量巨大的中国，一个900万的人口面对9000万的人口，一个2万平方公里面对了160万平方公里，一个人均是5万美金，一个人均不值500美金，一个拥有的全世界最优良的飞行器的以色列，一个呢很抱歉是拥有50年前的 F-14熊猫，就是当时的已经50年的老货色了。另外一个是什么？另外一个是米格29，那完全跟不上时代，所以飞机可以飞到德黑兰的上空去攻击，他这边没有办法攻击，他就以为吃定了，用什么方法来对抗你？就用飞弹来对抗你。现在就耗下去吧，9000万耗900，这个9000万的人口耗900万的人口，看他自己能不能撑得住，就如同当年的中国撑住了日本一样。当然，今天的伊朗比当时的中国强多了，今天的以色列也比当年的日本弱多了。但是在这样的一个不对称的情况下，美国口出狂语，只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强权就是公理，但是不是言论的巨人，而是行动的侏儒。现在很可能伊朗是什么样子？是行动啊，开始要慢慢是否变成巨人？不多说，就开干吧。你可以看看以色列人这几天生活的一定不快乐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川普真的现在把这个 G7 峰会啊搞得真的是哦，哎呀，大家讲说很闹啊，用这个词来形容。以前的 G7 峰会是一个国际间的大事，但是 G7 峰会现在，川普还可以提前走了，怎么回事啊？那川普他离开了 G7 峰会返美哦，那这个
各国盼借由这个提高军费来换取川普的降关税，希望落空，因为他已经先者一步。那所以现在目前看起来，什么协议都没谈成哦。英美现在要协议这种钢铝关税的问题仍然没有解决，跟石破茂要谈这个汽车业也没有办法。然后李在明还被放鸽子哦，因为这个川普闪电归国，所以你看到标题都是这样子在下。所以剩下了 G7， 现在剩 G6 的领导人试图在挽回这个峰会，不要让大家感觉好像大家鸟兽散了。明明是一场好像国际级的领导人相会的峰会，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呢？那所以你看到俄罗斯就在旁边看笑话，梅德韦杰夫就说这个 G7 的成员国像僵尸一样，早就是个死气沉沉的俱乐部啦。当我们在同一张桌子的时候，他们就像僵尸一样了，这么形容的。而且还有一些尴尬场面都在 G7 里面出现，比方说这个川普会晤施凯尔的时候，把英国讲成了欧盟，而且呢，这个川普还不慎把文件散落一地施凯尔急忙蹲下来在捡文件，就搞得这个场面简直是然后后来还有口误那这个他们说主要是为了避免其他人上前导致美方安全团队采取行动，变成施凯尔赶紧帮忙蹲下来捡文件这种样子。那这个 CNN 还踢馆了川普因为川普声称普丁呢是被杜鲁道赶出 G8， 然而俄罗斯是在2014年并吞克里米亚的时候被逐出的，杜鲁道是2015年才上任这个怎么可以这个从未来来赶了这个过去的这个俄罗斯呢？所以就又被人家吐槽。还有川普讲说原乌3500亿但实际上只有1380亿，就是张口就来。那另外呢，马克宏也要抢风头马克宏他说G7 这个川普之所以提前离开，是要去斡旋这个以伊停火。就川普听到之后还说法国那位博眼球的总统马克宏说我离开 G7 是因为以伊停火，这是个错误，因为他根本就不知道我为何要回华府不管是有意还是无意。他说马克宏总是搞错状况，直接给人家这个没名著吐槽。那个我们看到了法国极右派的政党，他们说马克宏就是喜欢装聪明哪怕自己一无所知也要发言。那这次是狠狠的被反噬了，因为遇到川普川普是不留情面的。那所以你看，就是这一出又一出的闹剧在上演，还没完。这个马克宏跟梅洛尼交头接耳，结果我们来看看这个画面梅洛尼也真的是交头接耳，以为是讲了个秘密嘛，就是梅洛尼的白眼翻上去，就想说你在说啥那种表情明显露出了不耐烦跟轻蔑。所以这个 G7 峰会怎么那么精彩网友在说哇，一开始就这么精彩，现在大家在看热闹了，感觉不是觉得是看一场这个很重要的国际很重要的峰会，而是在看有什么好戏你们这个现在剩下这6个在闹什么那还不完，还没有结束就是说这个梅洛尼其实跟马克宏之前就已经有结怨了，在2024的 G7 峰会上面，那时候马克宏亲吻了梅洛尼的手，梅洛尼就显得有点不悦所以大家就想说你看这个马克宏最近真是诸事不顺，才被呼了个巴掌，现在又被翻了个白眼真的是。那再来看到了现在连莫迪都想要抢风头因为在 G7 峰会上面其实没有包含印度那他现在就是讲说我们印度在各方面贸易、能源、太空什么各方面都有巨大的潜力那他本来还想要跟川普碰面的，但是因为这个 G7 就川普走了嘛，就没有办法见到面。而且川普本来说俄罗斯也应该要重返 G8， 中国加入也不错，所以呢他本来这个 G7 要变 G9， 但是呢最想进来的不是俄罗斯也不是中国，而是莫迪好想进来结果现在不得其门而入我们来问一下季老师怎么看。其实说实话啦，就是说 G7 没有美国的就什么都不是这个而且这一次川普3天的会议1天就不到就走了已经等于宣布美国对 G7 已经不再重视要不然不可能的。很多事情它可以透过这个电话这种网络来联系，那这样子对 G7 在未来在国际上它的分量别人对它的这个看法等于是重挫重挫。
那剩下来就变成怎么讲？就大家都是在看笑话。你看那个新闻，不是都在看笑话吗？对，都是负面的。对，它本来就已经就是说不会有什么正常的一种产出了，再加上川普玩这么一手，我想真的是把 G7 就玩完了。对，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当然啦，就是说从一般国际事务角度来讲，美国如果说在这种多边的结构里面他如果不能做主导的话，他宁愿回到双边的。因为多边的话，就是说人家都联合起来要对付你的话，那你干嘛要去？对，你当然是以美国的国力的话，1对1的话，这里面的那个6个国家没有一个是他的对手。他可以轻易的把人家击垮。可是这一次看起来这个会议不是就有一点点看起来，尤其川普常常说，你们欧盟的成立就是来对付我们美国的。那结果这一次呢，你一看坐下去了，里面大部分都是欧盟国家的领袖，还加上一个这个我觉得很尴尬，坐在那边就是这个凡德雷恩，对，也坐在那里。川普一看都来者非善类，他干嘛要跟他们在那边认真的讨论事情呢？所以他基本上他就是双边的部分他跟日本人谈一下，倒是对他来是有必要的。那么英国的部分，我觉得是锦上添花，因为英国老早谈完了。他那天做那个秀，完全是在做秀嘛，还做得蛮难看的，那个东西都拿不好所以就变成就是说，我觉得这个对于这个所谓 G7 其他6个成员国，我想他们心里也有数了。起码在川普的任内的话，这个架构基本上是不会发生作用。而且呢，搞得好的话，川普不会羞辱他们；如果搞不好的话，这个场合正好让川普好好羞辱他们一下。不过这里面我觉得最没面子的大概就3个人，一个是马克宏，他去参加这一趟，从头到尾一点好处都没赚到，全部都是失分还被这个梅诺尼眼睛又大，翻白眼，全世界都看得到。你说我们中国人翻一下白眼的话，别人可能还不注意，那个西方人那么大个眼珠，这样子翻法实在是对他很不敬那另外一方面，他这个最近也流年不利嘛，对。另外还有2个，一个是我们没有提到，泽伦斯基也扑了一个空，另外莫迪也扑了一个空，对。所以呢，这些人你可以看出来他们多现实他们主要是找川普的，川普不在，他们基本上就没兴趣了。所以本来就是一个靠美国撑起来的一个架构美国不在，这个架构 G7 可以说名存实亡了。盛峰哥，这样子，这个 G8 从某一个角度来看，就是当年的8国联军，除了奥匈帝国改变了以外，其他就是那8国联军的欢迎。这8个国家主宰了人类100年的经济，这100年一直到了公元2000年的时候开始发生了变化。其中最大的冲击应该是2008年的金融危机。在2008年以前，他们几个人说了这个世界的经济就决定了。08年的金融危机，这几个国家讲了已经不能决定了。虽然奥地利换了这个加拿大，已经不能再决定了，所以才会产生了 G20。因为 G20 里面才是真正今天在国际社会的经济上有发言权的。好了，把俄罗斯给弄出去了，就 G7。一个没有中国参加的 G7 本来就已经很寂寞了，那再加个了美国，剩下 G6真的做落水的，落有没有？这样落水到有看到为什么？因为没有人在意这6个国家有什么决议嘛。这6个国家的决议改变不了人类目前的经济状况，甚至讲来也改变不了人类今天所面对的政治状况，或是未来大家期待的所谓的天后状况。这6个国家的发言权已经没有了。所有赶着去的人都有一个目的，就想跟川普来会面个几分钟，然后呢谈什么事情，回去要做个大内宣。结果他老兄屁股拍拍就走，说非常非常不礼貌的一个行为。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美国把自己会搞到都快垮了。真的，美国会垮，真的有几个原因呢。川普绝对是一个催化剂，就美国已经在往下走，来了一个川普，这个催化剂真的就把它给吹出来了。会把它吹成一个什么样子呢？大家不清楚。但是有一件事情，各位可以想一想，今天中国跟这 G7来比较一下，你会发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
刚才我讲了100年来，那么到了08年做了一个转变之外，现在再一个情况，一个中国的生产力 No.1， 然后把这G7的6个加起来，还比一个中国比他们还强。然后呢，中国的 GDP 把美国拿掉6个合起来，还输给中国。那你说这6个国家要决定世界的经济，不是开会开个寂寞的吗？然后呢，川普又说拜拜，我回家了，都是搞什么呢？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很寂寞的叫做印度。印度在那里说，还有我呢，还有我呢。我每次看到印度就一直很想到今天的民进党，哪天给他做一个专题来比较一下，真的是太像了。好，店长。G7 啊，那这个峰会它不是每个月召开，它是每年召开。也就是说，这么重要的会议，那川普一定觉得我已经仁至义尽了，我应该不要去的啊。我已经出席在那边，然后最起码跟大家拍了个大合照。不过这个大合照里面就有很多问题了。我们看啊，这是其中一张大合照。那我们都可以看到，无论是在右边的德国总理，或者是在左边的石破茂，他们都往中间这边看啊。可是呢，川普就是在看别的地方。为什么？因为我是霸权，我往哪看哪里就是重点。那只有这么一张，这样解释吗？不是啊。那我们来看这一张，当大家呢都在往右边看的时候，这个时候川普又在开始大放厥词，比出他那个很喜欢的，像那个来回的那个手势啊。那对，他又在比那些手势啊。不过啊，真正最引人入胜啊，是川普跟施凯尔的这个互动啊。难道川普自己不能蹲下去吗？还是他跟当年的拜登很像，蹲下去就怕站不起来了？你为什么要英国的首相施凯尔来帮你捡？这个就是一个什么特征？这个就是霸权跟护从之间的关系啊。那我们这样讲啊，霸权什么时候开始不是霸权？什么时候这个世界上不再尊重你这个国家呢？那慢慢的其实都会显现。那例如说，我们刚刚上一节讲到的以色列就是这个状况。以色列去参加了巴黎航展，结果呢，巴黎航展直接把他的所有的柜子全部用那个封起来。那其实以色列还谴责啊，巴黎航展用黑墙将它隔起来，外面还派这一个武装的警察巡逻。这是什么？这是怕你出事啊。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我们常常讲，在这个国际体系里头，国际法拿你这些国家一点办法都没有，但是遇到这一种场合的时候，立刻就给你难看了。那另外呢，其实我们这一次讲到 G7 里面有一个没有触及的问题，也就是其实川普想要结合所有的国家来对于中国进行关税的壁垒，然后以这个壁垒，然后来澄清，这不是我美国一个人的意思啊，这个就是美国真正的包藏祸心。不过呢，这件事情大家也没谈，也不愿意谈。为什么？因为其实现在大家需要中国的，无论是市场或者是工厂，那你美国讲什么，其实都是多余的。那日本跟德国也是搞来一个寂寞，当初想要谈的汽车没谈成，那当初想要谈的关税也没谈成，那更不要讲那个泽伦斯基了。泽伦斯基，当你那一个矿产协议签完之后，对不起，你应该就是战败了，因为美国从此之后不会再理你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们刚刚看到了 G7 峰会啊，搞得像闹剧一场。川普自己先离开，剩下G6 就是6个国家，然后再加上想来，然后还没有赚到版面的这个印度跟乌克兰。那但是呢，对比一下哦，这个中国大陆跟等于说这个中亚这边中亚峰会，这个习近平出席了，那他也提到了，这个喊关税战其实是没有赢家，当前百年变局加速演进，然后世界已经进入到了新的动荡变革期哦。那他特别强调，现在目前关税战
贸易战是没有赢家的，单边主义、保护主义、霸权主义都是要伤人害己哦，应该是要这各方携手来捍卫国际公平正义，反对霸权主义跟强权政治。那彭博也指出哦，习近平透过访问，这片大国利用角逐之地，与那个加拿大同时召开的 G7 峰会形成了叫板之势，所以这个美方他们就认为，你这个动作是在跟我们好像想要这个远远遥相对抗吗？那再来我们看看这个中亚5国跟中国大陆这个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一起的合照啊，那现在也是展现出来，他们说呼吁这个面积总加起来啊，相当于是欧盟的人口却只有这个8000万。巨大地区的这个全方位合作，那现在目前中国大陆已经确立了中亚主要贸易伙伴的地位。根据中国海关的数据统计，2024年其实中国跟中亚的贸易额已经达到了950亿美元，已经超过了欧盟啊、俄罗斯啊，跟中亚这边的一个贸易往来哦。那还有这个习近平还送上了大礼包，就是61亿的这个大礼包，是人民币大概15亿左右哦。宣布向中亚国家提供这样子的无偿援助，因此呢，中国大陆跟中亚5国的关系可以说是越绑越紧密啊。那美国媒体就反思了，现在 G7 如今这点追求还有啥意义啊？那彭博就讲说 ，G7 曾经是一个好主意，一直到它变成了 G6对1。那作为曾经西方集团的代表 ，G7 本届峰会的成功标准却被降格到避免美方嘉宾愤怒走人。那结果最后川普还是提前离开哦。那人家讲说这样子，它到底还有什么样的意义呢？那随着许多国家开始与跟这个 G7 以外的国家建立复杂的多边关系，其实现在 G7 作为世界领导者的时代已经即将结束。那再来看看。讲到了中美现在目前科技战川普已经第3度延长这个 TikTok 禁令，又再延后了90天所以都是这个喊得很大声了，但是最后的时候自己又找个台阶下晶片战争的作者就看了，现在目前美国对于中国大陆这样的晶片课税，其实代价是非常高的他说还不如呢找台湾、韩国、日本还有欧洲建立盟邦。一起来签订这种半导体专项贸易协定联合起来打击中国大陆还比较有效。你用现在目前限制的方式，其实反倒是害到了自己。那根据外媒报道，像现在目前中国大陆的上汽啊、长安、长城汽车、比亚迪、理想汽车这些目前中国大陆的一些汽车制造商正准备要配备100%的国产晶片的车型也就是说，接下来我们连这种市场通通都是可以自给自足我就不需要有你其他，特别是美国你们这些的晶片的依赖，就避免你哪一天又来找我麻烦卡我脖子嘛。那现在看起来，这个美国自己的经济状况自己好像觉得说，我是在找全世界麻烦，然后我要逼着他们这个给我效忠，给我关税。可是反映起来这个美国自己的经济状况却撑不太住，加上现在又有这个以伊的冲突，美股呢几大指数几乎这个其中3个都是下跌的状况，美债的殖利率也是下跌。那新债王这个冈拉克他也提到，现在美国正在经历一场经济上的典范转移。过去40年大家都会有一个信念，就是债券长期是稳赚不赔的。他说现在已经这个要打破了，已经不再是如此。而且现在川普已经把全球带进了丛林时代，让美国变成了发展中国家，等于是倒退了。那你看看现在这个中国大陆的经济学家讲到了，他说这不是一个短期的现象，而是从现在开始，这个 2.0 时代，川普 2.0 是一个质变的开始。川普不但是把美国变成一个发展中的国家，而且他是拖累全球，把全球带到了这个丛林时代。像目前美国正在执行的这种孤立主义削弱他自己在科技金融、文化方面的软实力可能也会把自己原本在全球的领导地位给瓦解掉了。所以这个川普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呢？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怎么看。对，这个晶片战其实我们都看到那个所谓的这个
这个比较这种这个尖端制成的，比较奈米数比较低的。可是呢，事实上用的量最大都是成熟制成的。那汽车用晶片基本上用的都是成熟制成的，大概14奈米啊、28奈米啊，甚至更大的都可以啊。那你知道成熟制成的晶片，中国大陆已经完全自制了，对，所以就变成就是说，车用晶片，中国大陆完全采用国产的晶片啊，这是现实上绝对可行的。对，那事实上的话，其实 NVIDIA 还有这个 Apple 他们都蛮紧张的。他们都跑到中国大陆找中国的车企来合作，想要希望找到这些所谓的这种联盟的伙伴一起来发展车用晶片，因为这是非常大的一块市场。因为曾经有人说过这个汽车就是一个装了轮子的电脑，将来的车子基本上都是电脑化的。所以上面用的晶片可能是量不会比别的这种所谓的终端装置来的少，尤其你看现在大陆的车基本上都是什么智能驾驶，这些都是什么？都是需要这个大量晶片。另外还有什么智能座舱？对，这个里面都是这些电子化的设备，所以就变成这个汽车可能是将来是芯片用的最多的一个终端装置。那所以现在这个其实我觉得像晶片战争这个作者米勒他讲的事实上美国现在这个做法基本上对中国大陆只有促进中国大陆在晶片上自产自销自力更生。这样子的话，以中国大陆现在整个的这个所谓的制造能力来讲，就会把这个晶片做成这个所谓的白菜价。那美国的很多厂商欧洲的所有厂商都要退出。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这个其实川普是外行也短视近利。其实他的芯片战争，我认为他现在已经失败了，因为中国大陆来讲，不只是所谓的成熟制程，老早就已经什么一方之霸了。然后那个尖端制程的话，事实上的话，最近华为已经宣布要做3奈米了。那7奈米的已经在这个 Mate 60的这些Mate 70这些已经实际上在使用。对 Mate， 然后这个5奈米的也在进入到使用阶段。所以呢，如果说我们说现在的晶片战争美国已经失败的话，在某种程度上应该也不是一个也说的也应该是一个事实。好，来问申峰哥。这样子，我们把中美两个拿来做一个比较一下。第一个，美国的制造业的衰落，当然让它没有办法再成为一个强国，因为你从人类的经济发展来看，没有一个制造业衰败的国家是世界强国的，这是一个事实。第二个，这是美国的体制可以不断的产生像川普，而且川普还选上了2任，这个干什么？不是川普有多行，是这个体制是不是出问题了？那你觉得以后会改变吗？会不会是普川吗？是吧？然后呢，特朗普将来会不会有特不靠谱的出现呢？我看通通都有可能，体制上改变。第三个，人才，低端的人才现在被赶走，所以很多的工作现在快没有人做了。高端的人才发现这不再是我唯一可以选择。以前美国之所以能够进步，不管低端的劳动人口、高端的人那全世界往那里去集合是吧？点这些合起来，正在一个逐渐走下坡的美国是一个事实。那再来看看所有的中南美国家最喜欢讲一句话，就是墨西哥的总统讲的话：我们最大的痛苦就是离天堂太远，离美国太近。可是相对中国是一个全世界邻国最多的国家，我们来看几个比较集团式的。第一个集团式的就是这个东协他们会讲这一句话吗？东协他们说还好离中国很近，让我今天可以享受世界呢这个全球化的红利。另外一个呢就是中亚国家说哇还好离中国很近，以前离苏联很近跟天堂也很远，现在呢离中国很近了，那真的呢也是我们的机会来了。所以中亚西亚这几年的进步，也就符合了中国一带一路的发展，或者它从沿海到西北，西北到中亚西亚的一个发展，这样的一条路，还有往南的一条路，这样整个的发展下来的结果，你可以看到美国到处在找敌人，中国到处在结合找朋友。那你说输赢胜败又会是如何？我不敢说
美国已经是慢慢的走向成为一个发展中国家。这一句话说的有一点太极端了，有点太极端。但美国今天所面对的问题有一个最大的特点，你看不到改革的方案。比如说民主体制异化了，那你看到要怎么改革吗？你看到美债出了危机了，你觉得现在有看到改善的机会吗？好，来问舰长。其实我们看到昨天在哈萨克所举办的这个中国以及中亚的峰会，其实是第2届。那第1届就是2023年的5月的时候，在中国大陆的长安西安所举办的这个峰会啊。那这个峰会里面呢，直接我们刚刚讲到了有61亿新台币的这个大礼包提供给中亚5国啊。那也就直接戳穿了什么？也就是大家常常在讲啊，这个“一带一路”啊是一个债务陷阱。现在呢，陷阱没看到，已经看到现金了。那也就是这个，也就是之前很久以前啊，在节目里面特别提到说，中国大陆为什么不把这些债务呢直接免除？因为其实这些国家也不见得付得起，然后反而让这一些欧美国家呢讲出债务陷阱这件事。没想到这一次在中亚5国，我们就看到了中亚5国其实就在丝绸之路经济带上面，大家觉得这个没有什么感觉啊，也就像在那个馆长还没有到上海之前，大家也觉得好像中国大陆的发展跟我们想象的过去所想象的一样落后，但是其实不是啊，只是我们一直在树下睡觉，人家一直在进步啊。我们来看啊，有关于这一个中欧班列啊，中欧班列对于这个中亚到底形成什么样的影响？对于欧洲到底形成什么样的影响？我们这样讲啊，从重庆出发，到达波兰12天，到达德国15天。那如果是从成都出发的话，那到达汉堡是15天。那讲内陆一点的，也就是从长沙出发到波兰12天。那你觉得这个日期代表什么？我们用海运来比较啊，如果是在上海附近来算的话，如果走红海的话，它需要那个25.5天，意思是什么？走中欧班列时间节省一半啊。那如果说像红海最近可能又要出事了，那如果红海出事绕行好望角的话，那更惨，那也就是要走34天啊。这个时候中欧班列它的一个优越性就出来了。那至于我们刚刚啊后面还有提到一个 TikTok 的部分啊， TikTok 已经是第3度延长了，也就是他每次延长90天，觉得中国就会放手，不会放手的。上一次就是在川普就职前一天。